感谢关注，感谢点赞啊！这里是黑龙江七台河，我们七台河是冬奥之乡啊，冠军之城。像王盟主的家乡啊，我们杨洋放个心呐，我们这儿出了很多世界冠军，世界冬奥世界冠军。别看我们这儿人少，就盛产冠军，物价也低，有时间可以来我们这儿旅游，感受一下我们这边的冰雪文化啥的啊。再来酱香番茄。微信收看10点，点关注不迷路。给你来一个酱香，是吧？对。这个火气一点，我给区分开了，然后这个是少的。快点啊，慢了。现在它有大袋吗？给他拿袋，给他整那好了。有不有？我这关注不还给你了吗？我也不愿意欠别人的，你关我，我也关注你，回关了。学费线上的话是600，来现场像大哥这么练习的话是1000啊，不限时。我这个蛋堡卖3块5一个，10块钱3个啊。妹儿，不够那后面那盘有啊。那个多吗？你家有那肉饼吗？肉蛋堡，每个里头都有一个鸡蛋，一大勺肉馅。那是咋卖的？3块5一个，10块钱仨。哎，来3个，那啥味儿的？抬头爷。啊？抬头顶上有味儿，有辣的不辣的，还有孩子吃的番茄汁。不要辣的。啊，行，一会儿给你打包，稍等一下啊。一个甜辣，2个酱香的。要4个。4个来什么口味？原味儿就行。4个来原味儿是吧？哎，我有香辣的。啊，都要香辣的。你有多少？分开装啊。2个一起。4个都香辣是吧？对，多少钱？3块5。啊？13块5。要吧，都还你了。我跟你说，我这关注老那啥了，我这除了在我这混到10级的我才回关，要不我都不回关。你再刷火箭都白扯，我都不回关。我这关注老珍贵了。那你要不着急等那个。你就看我关注多些，你就查，我保证就是多些个10级粉丝，10级以上的粉丝。你在我这儿升级，粉丝只要升级了，那比我家人都家人，你就来吧，任何问题都跟你俩帮你解决。你就同行在我这儿，你只要关注我了，瞧起我了，有问题我都帮你解决，保证解决你解决不了的，你办不到，你学不着的东西我都教给你。来，3个来什么味儿的？来2个蛋黄的，1个番茄的。这几个不好喝的，你得顶上啊哥，怎么还忘了呢？你别着急，那边吃不为饱，你也得一个一个做出来。2个蛋黄的，1个番茄的。它是2个香辣的，一个有味的。你一慌，你看就这个铁火就冒了。你这前半场说的多好。别慌，别着急。你就允许你自己干的，就有人排队你也别着急，你也得做好给人家。他真着急了走了，下回他还来。你拿这一回浪不好做的来口的。行，他家开业了，我哪吃？我有他们那啥。喝呀。啊，我家这个，他家吃播呢现在。
是吗？还放还进来。